Lipao Biotechnology Company Limited, a Taiwan-invested gene sequencing firm based in Xiamen, says it will boost its investment as the Chinese mainland offers a friendly market environment and huge growth potential. 我们大概是在2016年的时候进入到整个大陆市场，因为我们发现说，在整个当时候的大陆市场的这个环境里面，它其实是一片蓝海。投入这个产业的公司跟企业并不多，但是我们在台湾呢，因为已经本身经营了大概有10多年了，所以我们就希望把这些技术跟这些一些好的服务可以带进来到大陆，跟大家一起分享。其实那时候刚来，真的是所有事情都不懂。都不清楚，然后也是在了当地政府这些领导的关心跟协助之下呢，我们只要去反映任何的问题，他会及时的帮我们来协助解决这些困难，让我们能够更快速的去落地，然后帮我们的企业呢也可以更快速的可以扎根在这个地方。然后在未来的话，我们持续的去看好整个大陆的经济发展，所以我们在未来的2到3年内会加大这个投资力度，可能也会达到大概在1亿人民币左右的一个投资额度，就是希望说能够尽快的融入当地市场，跟当地的一些企业来合作，一起把这个市场做强做大。